台北机联测停办之后，台北市长郝龙斌3日上午和家长们第一次面对面说明。不过，许多家长们埋怨，官员们说的话已经说了好多次，许多疑问还是没有办法解决。原本基金会也拉布条冲进会场抗议，场面混乱。台北市长郝龙斌话还没说完，人本基金会的人就已经冲入基侧停办说明会场拉布条抗议。我也讲过，因为时空背景不同的关系啊，12年，国教的实施免试申请实施是，然后同时还有就是家长是，你觉得你的一般本是错的还是对？不是，不能续办这件事情，我个人觉得很遗憾啊。先不管抗议人士，其实这3小时的说明会，每个与会民众也是听了一头雾水。尤其是今年高分却没有理想的学校可分发，明年如果全国基测一纲一本的问题，到底要如何处理？许多人都说问题还是没解决。主办这场说明会的目的要让大家更放心，但是实际上好像不如台北市政府预期效果。新唐人亚太电视综合报道。